Happy New Year, babes. 我知道今年我的新年祝福又晚了那么一丢丢，不要担心，咱妈已经替你们教育过我一次了。再一次，每年跨年夜的必备节目。突然之间就2022年了，按虚岁算的话，我也转眼快要50几了。我的小表妹们，2022年这几天过得怎么样？用一个词来形容一下。最近大家应该都能看出来，我非常的快乐，是那种自拍的时候都拍不清楚，会拍模糊的那种快乐的笑容。因为真的很久没有回国来了，所以这段时间就是 focus on eating and drinking and sleeping and eating, mostly eating。我跨年夜的时候站在街边跟我的姐妹吃炒饭，围观年轻人们的醉酒现场，甚至都觉得这条街不够看，和我的姐妹骑上了共享单车，看了3条街的年轻人醉酒现场。然后我就觉得 Once upon a time, I was just like that。 我就突然想到，关注我的小表妹们以及老 baby 们，最近又要过年了，你们肯定是要各种海聚，我觉得非常有必要给大家总结一些多久的小技巧。首先最基础的操作，游戏里我们经常称为机操，就是直接不动声色的把自己的酒倒掉就好了。下面这个操作咱就说它是一个充满茶里茶气的一个大动作，先发制人不留余地，玩的就是自信，玩的就是自己。比如你在热情聊天的时候，你就可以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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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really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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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马上指着他手里的酒说，你咋还剩这么多呢？啊，养鱼呢？刚刚咱俩不是在讲差事儿，是不是就是差事儿？你什么时候，咱俩聊得这么开心，不知不觉我的酒都已经没了，而你却没有碰你的酒。原来只有我一个人聊得开心。喂，没事没事，你也不用把那个喝了，就大不了我也不喝了。大家这个招数我是跟我茶里茶气的表妹学的，我 PUA 的功力实在是没有这么强，也不要随随便便的对我刮目相看。表妹们，躲酒有的时候不是被动的，有的时候是需要你出先手，自信的拿起你的酒杯，主动敬酒。但是咱们敬酒的时候不是有一个礼仪，就是为了表达对对方的尊敬，你的杯子要往下放了。这招也是我在酒桌上看来的。两个人就在我的面前 battle， 就在那里，哎，我叫你，哎，别，直到其中的一个人，他直接跪在了地上，紧接着一个转身，机智侧躺。这个时候，他手里的酒已经完全 hold 不住了，非常弱小无助的洒在了地上。但是这个结局就是，他这个酒他也没有喝，诚意和 respect 又给了人家。我当时想，这简直是，我一定要试试看。于是，在不久前的一个聚会，我就是这样主动去敬酒，然后跟人家别。正当我想开大一个平铺地板的动作的时候，我也不知道对方的手速和臂力是在哪一个武侠高山上练的，我都倾斜一半了，他直接洪荒之力从我的嘎吱窝这给我扶，他给我扶直溜了，就他整个就我还腾空了一秒钟，知道吗？然后他把我又放在那儿了。就是又回到最初的起点，我这一波操作全浪费了。然后当时我整个人就是一个大呆滞的动作，看教程的时候并没有告诉我接下来该怎么做。对，这招有风险，需要大家看对方的块头来具体的操作。这招不行，我们还有进阶操作。我曾经就在某一次聚会上看到有一个姐妹，在对方刚想敬她酒的时候，然后她缓缓地从她的包里拿出来一瓶头孢、护肝药、阿奇，还有个泰国名字，她摆了这么一排，然后跟对面那位已经嗨到一半拿着一瓶要跟他炫的那个人说，好了，我先吃这一波，但是也不敢保证我吃完他们喝了这杯酒他们会不会胃出血，因为我的胃药没有带，所以如果一会儿我出了状况的话，麻烦你帮我送去医院，你们再去转场。对面那边很嚣张一定要灌他酒的那位兄弟顿时、我们在座很担心他，本来要劝解这位兄弟的姐妹们顿时我是觉得宝贝们也并不需要这么准备的这么齐全，其实大家带一盒消炎药就可以了。有些人你在跟他们说你的身体状况真的不能喝很多的时候，他们就跟你说，哎，少来这套啊，要感情没到就直说感情，我呸，确实跟你就是没感情啊。这种 PUA 劝酒我是真的觉得很恶心，所以你就直接把那个消炎拍在桌子上，我的身体状况确实就是不能喝酒，如果你觉得你能承担我喝酒之后出现的身体状况，全权负责，现在挂押。在座的各位录屏直播，那可以，如果你觉得你只能担当得起现在的氛围组，担当劝酒之后对方身体出现任何健康状况的始作俑者，那你还是不要来招惹我。所以我也劝那些劝酒的人，在这种你越反抗我越兴奋的这种态度，你收敛一点，真的是很变态。如果有小可爱觉得刚刚的那种方式比较尴尬，我们还有一招很简单，装疯卖傻。你可能正在正常的跟你的姐妹们进行心与心之间的交流，就有人不长眼色要过来跟你敬酒，你就要马上入戏。他过来的那一瞬间，你就是喝断片的一个状态。对，我也觉得这周末我们可以去 Glory。
屡试不爽，姐妹们，我现在对这招是游刃有余，从未失败，来一个跑一个，来一个跑一个。这件衣服不是我的，是 NG 让我穿的，咱们就是说可以期待一下我的下一次梦幻联合。想看到我们两个联动的，把一打在公屏上。真诚的希望大家的新年不会像我的新年一样发福发腮，都在酒里了。I'll see you guys in my next video. Doing bye.